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这一节我们来研习《道德经》的22章。这一章讲的是很重要的人生妙哲学。为什么要加上一个妙哲学？因为这个跟一般人所体会所理解的为人处事的方向观念之见会有很大的不一样。一般人在社会上学到很多所谓的什么企业经营术啊，什么成功术啊，会学很多的18般武艺，怎么样去让自己越来越厉害，怎么样让自己可以赢别人。在家庭、在社会、在商场、在职业场合，你怎么样才能够赢别人？所以社会会给你很多的所谓的成功术。但是老子很清楚地看到，那一套不会让你真正的成功，你只会赢到一些表面的成功，但是你本质上是不成功的。你会得到一些荣华富贵，但是那些很快的，像玩大富翁游戏一样，很快的，哎，昙花一现。所以这一章老子要告诉我们，你人生如果要真正的成功，要真正的幸福，你要怎么做？这是真正高等智慧的人生成功哲学。你要得到幸福，得到安心，得到快乐，如果你能够从中去体会，好好去体会，好好去练习做出来，你就能够体会到，哦，原来老子所讲的这些看起来很不切实际，却是超越一般人的思想的水平、逻辑的推理层次，所以它是超越逻辑的层次，但它并不是不切实际，它是合乎天地之道，合乎生命实相，所以这是超越逻辑的高等智慧。怎么妙？我们大家一起来探讨。现在邀请大家把这一章的经文跟白话解释一起来朗诵一遍。起。第22章，超越逻辑的高等智慧，虚则玄，妄则实，发则隐，闭则心，少则得，多则惑，是以圣人抱一为天下事，不自见不明，不自是不彰，不自发不有。
昨天我听到几位学员他们在那里谈话，然后有个对答，有个学员他就在唱《道在何方》那一首歌，然后唱了之后他就说啊，我就只会这一段，我就只会这几句。那有一个学员就跟他讲，《道德经》很高深，如果你真的懂，你真的去体会，你真的去做，只要几句话就够你受用一辈子，是真的。问题是我们要好好深入去体会，要练习去做出来。像这一章里面所讲的跟一般人所体会所理解的那一种，不要输在起跑点，你样样要得第一，跟那一种观念是有很大不一样的。不了解的人他看这个道德经这些内容，他就觉得哎呀，这样子是消极的啊，这样是悲观的啊，那你不去跟人家抢， 不跟人家争，那你这样怎么会赢？你这样不是处处都吃亏吗？你这样很懦弱啊，那你这样在这个社会你怎么经营下去，怎么混下去？但是像我个人，我不去跟别人争，不去跟别人抢，我还是活得好好的啊。后面会举例让大家来参考了。真的很多人的那一种价值观就觉得要用自我去争去抢啊，要展现自我的强势。但是你要知道，你自我越强势，你就会招来更多的折磨，而且你在不知不觉情况之下会用自我去伤害我们的亲戚朋友家人而不知道。为什么家庭之中夫妻会有严重的冲突痛苦？有的家庭很幸福，那为什么有的家庭他会常常处在冲突痛苦的情况？一定是有一方很强势要主宰，然后另一方又不甘心，结果呢，最亲密的家人也会因为你的强势的主宰而被伤害。所以要好好去体会哦，当我们在展现强势，大家要好好静下来去体会，我们得到的是什么？我们不甘心别人赢我们，不甘心低声下气，我们这里不甘心，那里也吞不下那口气，一直要争要赢要抢，就是要强势要赢别人。我们这种争抢好胜的个性，我们到底赢到了什么？我们失去了什么？我们得到了什么？我们失去了什么？这个要静下来去深入评估，你才会知道哦，我得到的是什么，我失去的是什么。在家中我一直要保护我的强势，我的面子，我的地位，我的角色，而听不进家人的柔软逆耳忠言，听不进小孩子的心声，那得到的是什么？让夫妻的关系越来越恶劣，让家庭好像一个冰冷的战场，让亲子之间关系越来越疏远，到底我们强势爱面子，我们得到的是什么？这个真的是值得我们每个人要静下来去反观。而为什么老子要我们学到柔，要学到处下，要学到平等心，要学会尊重？到底这里面有什么样的奥妙？我能不能练习的去深入理解，然后练习去做？如果你能够这样练习去自我提升，自我改变，你练习的去做看看，从以前的强势，从不认输，从不认错，能不能柔软下来？反观到我们真的很多，事实上我们也是有错的，
以前死不认错，从来不说道歉，我们能不能回来反观，然后看看我尝试着去承认自己的问题，也尝试着去道歉，用柔软心去善待家人，去善待亲子关系，你去看看那些僵化绷紧的关系会不会因为我们的柔软而改变，你都可以去实验的。所以老师讲的这些呢，那不是腾空说玄啊，你可以去实验，你就会知道。我们进一步来探讨经文里面的深意哈。现在要来解析什么叫做曲弯弯曲曲哈，曲则全，弯则直。为什么我们受委屈、受冤枉，然后你能够用柔软心去面对，后面你所得到的结果，跟你用强势去对抗，它会有很大不一样。我们现在看看这一条河流，它这样弯弯曲曲的绕来绕去，它一方面是随着地势而弯曲，流水它不会在那里跟你硬碰硬的对抗，它会随着地势的弯曲而弯曲。但你看哦，它这样的弯曲对流水而言有没有贬低它的价值？有没有？不但没有贬低它的价值哦，而且呢，它能够利益众生、利益百姓的那个价值反而怎么样？更高，造福更多人。因为它有弯弯曲曲，所以它流经的那个面积范围就越多越大。如果它是截弯曲直一条，从上这样直直的下来，除了能够利益的众生比较少之外，还有很容易形成水灾，因为那些巨大的水量没办法宣泄，它会形成水灾。当它有这样弯弯曲曲，看起来是委屈，但是它能够成全，能够成全众生，利益更多人，那对自己的生命呢，也不会有什么损耗损害。所以大家好好去体会哈，河流河川它会有弯弯曲曲，就是在展现那一种柔，而柔中又能够利益很多众生。这是在马来西亚的上空拍到的那个河流情况，一样它弯弯曲曲，然后利益更多的百姓，它的利用率又更高。我们再从另一个角度来跟大家分享，曲则全，弯则直。一般人哈，常常都是这样认为说，我就是硬来硬去，直来直去。你不知道你的这种硬，这种直会伤害别人，伤害自己。而如果你能够学会柔，顺势而为，随着因缘情况而调整改变，哇！我们来看，这个是四川省这边有一个很有名的景区，叫做黄龙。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景区它的特殊奥妙之处，现在播放一些让大家欣赏一下黄龙之美。当我们进入黄龙的景区，看到哇，怎么这么奥妙啊，怎么这么美美啊，它是彩色的世界啊，而那些地形呢，完全都是天然的，完全都是天然造化，大自然的艺术之美。如果你是人工的，那就没什么了。如果你不让它弯弯曲曲，你这样不行，我要把你都拉直线，拉得直直的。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景区就怎么样？它的神韵、它的艺术之美就被破坏掉了。破坏掉，它就不会成为世界遗产。这是被联合国公认的，这是属于世界的遗产，受到国家的保护，联合国的保护。因为这个哇，看到大自然的造化之美，它
它的美，它的奥妙就在于它都会顺着地形，然后围起弯弯曲曲的那些周边，所以它没曲，那些水都会维持怎么样水平哦。地势有高低，但是每一区围起来的那些水它都会维持水平，它能够每一区都维持水平，大自然就是顺势而为，它就是随着大自然的情况而弯弯曲曲，结果呢，哇，形成这种人工造不出来的大自然的艺术之美。要知道大自然是伟大的艺术家，大自然是很有智慧的，大自然的那种创造力，哇，让我们看到是一个彩色的世界，充满了艺术、神韵、生命力。所以当我在这里拍，我是陶醉沉浸在大自然的奥妙、大自然的艺术之美里边。你看哦，都是呈现出曲委曲哈、啊、曲折权，顺势而为，不要刻意去把它要截弯曲直。你刻意去照做，你把它做拉很多的直线，用水泥去灌起周边来，哇，结果它的整个艺术神韵就被破坏掉了。哎，让大家欣赏一下黄龙的艺术之美，也顺便体会《道德经》里面所体会的什么叫做曲折权，弯折直。所以那一种直，你不要用那个硬邦邦的那一种观念去理解。当然我们不要说为了五斗米而折腰，然后低声下气，那一种我们是没有必要。但是人要学会柔软，我应用委屈，包括受冤枉都没关系，要知道这个是为了成就对方，成就更多众生，不是为我个人的名利。大家看看哈，欣赏一下黄龙之美，你看这个都是大自然的艺术，好好去体会哈，弯弯曲曲有什么不好，很美啊，大自然的艺术之美。请大家把这三章朗诵一遍，加深印象，后面我们要继续再解析下来。起，曲折权，弯折直，弯折盈，闭折心，少则得，多则惑，能受得了委屈，又柔软面对，就能成全大事，受愿望，与世无争，绕道而行，更能显现心地正直，能处下虚怀若谷的学习，自然具有内涵，心灵富有，能如实面对自己，勇于检讨改进，则生命拥抱新鲜，富含创造力，肯无我无私的奉献付出，行善布施，有一天会体会到我为人人，人人为我，得到更多更多，如抓取更多名利，抓取更多金银财宝，随之而来的烦恼、痛苦、困惑也更多。这是人生的妙哲学，希望大家好好去体会。再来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是蛙则影，大家要从真实的大自然情况里面好好去体会哈。你看哈，为什么那些水会流到下面，会流到这里？因为下面的地势比较低，它是一个凹窝，一个低洼的地方。当一个人你能够
处下，虚心学习，好体会哈、哦。他这个蛙则影意思就是说，如果一个人你能够虚怀若谷，你能够虚心学习，而不是自傲自满。当你能够虚心学习呢，各方面的能量、资源、智慧、知识就会流进我们的世界。好体会哦，这个不是说我这样位置比别人低，那这样我就输别人，不是这样。当你能够真正虚心学习，处下没有傲慢之心啊、哦，像这样的话，你看你的人生各方面的资源能量都会逐渐汇流进入你的世界里面，所以你的人生呢就会很富有、很充盈。你会觉得生命是很实实在在的，你的内心呢会觉得很富有。当你真的能够虚心学习，你不要以为那是委屈啦，你不要以为那个是受侮辱，不是这样啊。随时都保持一颗虚心学习的心，你的生命会不断的成长，你会感觉到真的我们生命是很充实的，不是空虚的。为什么会有空虚的感觉？因为你没有虚心学习呀、啊，各方面的要给我们的能量、资源、智慧没办法流进来啊，所以你的心就会空虚，空虚就会一直要向外要去抓，抓什么，或是要呈现自己很行很厉害。当一个人越想要自我表现自己很行很厉害，这表示他的内心是空虚的。好好体会这一点哦。当一个越有内涵的人，生命心灵越富有的人，他越不会要展现他的强势，他会是虚怀若谷，不断的虚心学习，在他的生命格局里面呢，就会有越多的资源往他的生命里面来汇合，所以他就会像一个大水库，他可以凝聚很多的资源。那这些资源呢，他可以用来利益更多的众生，他会有更多的内涵、更多的智慧、更多的成果出来。而这些呢，刚好一方面可以美化生态、美化环境，可以利益很多众生，哪里有需要我们就分享、奉献、付出。好体会哦，你越不要去跟别人争，你越虚心学习，你生命就会越富有，有内涵，你自然有能量、有智慧、有能力来做分享回馈。这样的话，你的生命你会过得很安心、很踏实，而且你会觉得生命很有意义的。所以希望大家呢，从大自然的现象里面好好去体会我们为人处事应该怎么做，要好好去观察。有些你一下子不容易体会，你可以把它拍下来，然后好好去体会。为什么我们上课要播放一些幻灯片给大家看？就是让大家可以好好的去体悟体会，从大自然给我们的启示里面去开启人生的大智慧、大格局。所以大家好好体会什么叫做蛙则影。再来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必则心这几句话，邀请大家一起再朗诵一遍。其虚则玄，妄则直，蛙则盈，必则心，少则得，多则惑。是以圣人抱一为天下事。很多人他常常是积累着成就的观念之见，当他认可了什么之后，他就一直紧抓着紧抓着，然后把它奉为他生命里面很重要的观念之见，从此他就封闭在他原来的世界里面，所以他不愿意再接纳新的，不愿意接纳不同的观念、不同的知见、不同的看法，他的生命呢就会形成一种固步自封，会
巩固他的观念、认知、认同。像这样，他的生命有没有办法不断的新鲜成长？有没有？没有。没办法，他的生命他就形成了固步自封了，他把自己封闭起来，所以他就没办法呈现出一个新鲜的生命。那你要新鲜的生命呢，就是要敞开心胸度量，虚心学习，勇于面对自己。我们有缺点，有不好的地方，我们就改进。这个弊就是我们有反观到我们有缺点有不好的地方，会带给别人痛苦的那些观念之见，我们就把它改革掉。别人给我们的逆耳忠言，给我们的建议，好的我们就要虚心学习，勇于去面对自己的缺点，勇于去面对自己不好的心态，把它加以净化改革。就像电脑进行扫毒，你这样你的心才会维持一个新鲜的生命啊，你的生命才会生生不息啊。所以我们要去反观，我们到底是固步自封很顽固，还是有一个开放的心。道德经就是要告诉我们，不要害怕，要勇于去改革，勇于去突破，勇于去面对自己那些不好的习性观念之见，加以改革。我们现在透过大自然的情况跟大家分享，你看哦，大自然的树木，它们在一年四季里面会不会变化？会，都会变化的。也是一样，顺着大自然的无常法流在变化。春天的时候，哦，就冒芽成长；夏天的时候，就很旺盛的开花结果。一样，每一天都在活出他生命的喜悦跟神圣。到秋天，到接近冬天的时候，寒冬要来了，尤其是北方跟东北，四季很明显，所以到寒冬快来之前，他们就会要把叶子做一些脱落的动作。因为到寒冬的时候，叶子没有脱落掉的话，会被冻枯死，没办法正常的工作。如果他们没有提早把那个叶子脱落掉的话，他们的生命能量会受到严重的挫耗，因为他的生命放在叶子上面，叶子没办法进行光合作用，没办法进行工作，结果他的生命就会损耗很多的能量。所以植物他会知道到什么情况他们要进入，就像北极熊到冬天他们要进行什么？冬眠。他们要进行冬眠呢。植物他们也很聪明啊，到冬天的时候他们要进行冬眠，但在进行冬眠之前，它这整个变化呢，它会变出很美丽的状态。从原来绿色的情况，它会变出哇五彩缤纷的世界。这个是东北这个时段开始哈，东北就会进入彩色缤纷的世界。九月下旬到十月中旬之间，哇，当我看到这么样彩色的世界，真的把握当下，把握眼前的这一瞬间，就会成为什么？永恒。你能够好好把握住当下这一瞬，它就会成为永恒。当我看到大自然这么奥妙这么美，哇，我把当下的这么美好的情况拍下来跟大家分享。大自然都在跟我们宣说大自然的运转法则，它会流动变化，流动变化，它勇于去面对该落叶的时候也是一样，不抓取，该落叶的时候就进行落叶的准备，而在这个过程呢，一样都很美。所以大家要懂得欣赏大自然的变化，每个阶段都很神圣。
大自然一样啊，有那些老旧的叶子该脱落的就让它掉落，必则新。我们有不好的观念、之见、习气、习性，该改革的我们就勇于去改革。能够这样的话，你看整个过程都很美，看看大自然的造化之美。所以不要怕面对我们的缺点啦，不要别人讲出我们的缺点，讲出我们的不足，然后就在那里愤怒生气，然后自我保护，还攻击别人。你这样的话，你的生命就会一直错失成长的，你的生命就没办法新鲜，就会一直固步自封，便形成为老顽固。所以要有一个开放的心灵，有缺点勇于改革。能够这样的话，你看你的世界随时都在活出生命的喜悦，活出生命的神圣。这几章欣赏大自然的造化之美，在每个过程都很奥妙啊。如果你是一直往负面的去看，你的人生如果是消极悲观的，你看到什么你都会设法去找出那些可以让你抱怨的角度。看到这么美的世界，你一样没有心情去看，你会觉得那个有什么好看的，那个没多久它就要掉光光的，有什么好看的。你不是欣赏眼前的美，而是去否定眼前的美，看不到也没办法分享，然后去想啊，它是怎么不好，它掉光光之后多么的丑陋。所以如果你的人生是负面的、消极的、悲观的，你所看到的就是那些消极悲观的，但那个不是大自然实相啊。大自然实相眼前这么美好，你就看不到啊，不懂得欣赏啊。看看这个五彩缤纷彩色的世界多么的奥妙，大自然的之美。如果你的生命是一个开放的心灵，真的你是一个彩色的世界啊！勇于去面对自己的缺点而改革，别人跟我们讲缺点，我们感恩别人跟我们提醒，可以让我们可以改进，多好啊！所以不要按照过去那一种自我保护的习性一直在抗拒，抗拒别人跟我们讲缺点，抗拒自己的弱点不足，然后不敢去面对，或是设法把它打包打压。像这样的话，你的人生没办法成长，没办法新鲜活泼，所以你就会处在封闭苦闷的世界。我们要体会《道德经》要跟我们启示的，都是希望我们能够来到生命真正的新鲜、真正的快乐、真正的活得很有意义，绝对不是消极悲观的。这几张幻灯片邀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起。是以圣人报义为天下事，不自见故明，不自是故彰，不自发故有功，不自矜故长。所以得道的圣人是中民之道，希望大家好好体会哈。一个喜欢自现自世自发自矜的人，那是因为他不了解宇宙的真理实相，不了解生命实相，不了解
宇宙的运转法则，所以他一直活在那个自我的世界里面，构筑他所要的梦幻泡影的世界。如果一个了解真理实相的人，他就会抱一为天下事，他就是体道悟道，体会大自然的法则，然后练习去做出来。当他对大自然的体会越深，对生命实相体会越深，他自然的就会来到不自现，不会喜爱自我表现，不自是，不自发，不自矜。大家 好去体会哦。所以你不了解老子《道德经》里面的深意的话，你从文字表面上去看，往往都是负面的理解，会觉得啊，他这个是在否定我们的生命，要让我们成为弱者，要让我们成为一个懦夫。不是这样啊，他是要让我们，你了解真理实相，你才能够来到哇，体道悟道，然后把大自然的特征特性练习的去实践做出来。而这个过程呢，它会启发出我们生命潜在的那些高等的心灵，因为我们生命也是道所造化的，那些我们生命高等的心灵是被我们错误的观念之间把它封闭。你固步自封的时候，你是用自我在运作，而把我们高等心灵品质呢，你是把它封闭，把它存封在你很深层的地窖里面。当我们体道悟道行道练习去做的时候，你就会把我们的高等心灵逐渐的启发出来。当你能够逐渐启发出来之后，你就能够体会到什么叫做不争的奥妙。这两章邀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其大家好好体会哈，不争，你会来到天下莫能与之争。你不要又认为说，哦，那这时候他变成很厉害，十八般武艺样样会，天下的擂台主，哦，他是最高最厉害的，没有人能够赢过他。用那一种十八般武艺样样精通的那一种擂台主的莫能与之争，用那一种来理解的话，这样就不对了。这样你还是一样用强化自我的那一种角度去看。老子希望我们学会到柔软处下，虚心学习。当你真正能够体会到真理实相、生命实相的时候，你就会体会到，因为所有的人都是我们的同胞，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都是我们生命的一部分。来，好好体会哈。如果你真的了解生命实相的话，你会体会到，所有的人都是我们生命的一份子。这个是生命实相里面，你真正认真去体会的话，你就会体会到，哇，原来我们都是生命共同体呀！我们大家都是生命共同体，我去跟别人争，那就是在伤害我自己的生命啊！当我用平等心、爱心去爱护每个人，在我的心中没有敌人。好体会哈！因为如果你错误体会的话，你会变成为我一定要像什么神、什么仙、什么佛一样，要练就广大神通，很厉害，法力无边，然后这个世界没有人是他的对手。不是那一种啊，不是那一种强啊，是要来体会到，原来我们都是生命共同体，原来我们都是命运共同体，原来所有的人都是我们生命的一份子，原来所有的人都是我们的家人，世界上所有的
种族、所有的民族、所有的国家都是我们的同胞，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所有的宗教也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都是我们的家人。当你体会到这些层次的时候，我们的心中自然会来到心中没有敌人，所看到的都是我们的家人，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没有敌人。当你心中没有敌人，天下就无敌。这个无敌不是说你武功很强的那一种无敌，而是因为我们心中没有敌人，所以你走到哪里都没有敌人。这样可以体会了解吗？老子讲的不争是这样的深意啊。你如果能够真正做到这样，故天下莫能与之争啊。大家有听过一句话叫做什么？鹬蚌相争，渔翁得利。如果你喜欢去跟别人争，真的你会伤害彼此啊，对彼此都不好。所以好好去体会哈，鹬蚌相争，渔翁得利，对彼此、对相争的两方都不好。那我们怎么样来到大家活出你生命的本质本然，把你的特色、把你的特长发挥出来。你是花，你就好好的开花；你是绿树，你就好好的活出绿树的神圣功能。开花一样把生命的芬多精散发出来，你如果是绿树一样制造新鲜的氧气，又净化空气。大家都各有各的擅长优点，你把它发挥出来，不要在那里争，不要在那里较量。你是大树，你就活出大树的神圣使命；你是花，想要去跟那些大树比，哦，它怎么那么高，我怎么那么低，然后比下来你就自卑，没有必要。大树有大树的存在的意义跟使命，你是花，你有花的意义、神圣使命。每个人都安住我们的角色，好好的把我们当下的角色扮演好。而我们这个角色是会变化的，就好像我们在不同的戏台演戏，不同的戏台演戏，我们在不同的戏我们会演不同的角色。你就把我们的当下要扮演的角色做好，你的人生就会成功。把当下的因缘处理好，你的人生就会成功。所以孔子就做孔子，他好好的发挥他生命的神圣使命，后代众生自然尊敬他。孔子不用跟老子去争，老子也不用跟任何人争，大家呢就是发挥你的生命的擅长出来，把生命的意义本质发挥出来。所以老子不与人争啊，孔子做孔子的，老子做老子，发挥彼此的生命。这后面的结尾大家一起来朗诵一遍，起。看哈，孔子他一样啊，经过很多的挫折啊，而且还经历过所谓的颠沛流离的生活啊。但是孔子他不用武力，他不用武力，那他就是活出他生命的意义出来。哎，你看，成全而归之，你留下了智慧，留下了德行，后人就尊敬。老子也是一样啊，与世无争，好好的活出他生命的意义，发挥出他生命的神圣出来。与其不与人争，结果呢，世世代代都敬佩老子他的智慧。所以大家好好去体会哈，什么叫做与其不与人争，故天下莫能与之争。后面一样，
成全而归之。这个含义很深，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好，谢谢大家。笑看我那方向而语气。